梦见有人摸了姐姐的胳膊。今年4月25日晚上，我梦见老家的一条小河长了很大的水，水很浑浊，河里有几个光着身子的人，他们长得白白胖胖的。等我再回头的时候，水里的人都上岸了。我看见有两个人在摸姐姐的右胳膊，我立刻诵念莲师心咒后就醒来了。 5月31日晚上，我骑车回家时出了车祸，造成我的右锁骨间端骨折，进了医院做了手术。在7月14日的中午，姐姐在顶替我的工作时也被绿豆汤烫伤了右臂，我们受伤的地方都是右侧。请问师傅，我的梦境和一连串意外有什么关联？ 以我的对梦境的了解哈，那通常呢，就是这个清澈的水哈，就代表着吉祥和财富，就代表有财要来；浑浊的水哈，就有坏事发生，就是是非、灾难、麻烦或者赔钱等等的事儿就来了。所以他现在是浑浊的水，还是挺猛的，哎，就是不太好。另外就是说，又有人像鬼一样的，这光着上身，光着身子。 关键还摸了他姐的右胳膊，我先理解为这个可能不是人，或者是一股邪气。摸了他姐的右胳膊，通常中国哲学它是这样认为哈，它世界由阴阳组成的，像男的呀，还有高山呐、立起来的光亮的呀，这个就为阳性啊。那女的呢，树的影子呀，夜晚啦、柔和呀，也叫为阴性啊。 我们当身体这是这样哈，当我的左手为上，也叫为阳；那右边呢，就是为次或者为下，也叫为阴啊。所以，当我们的右手右脚的时候，这代表在家庭来说，代表着既是除了右边之外，还代表着阴的，也代表着女士。你们家的女人，不管是奶奶还是孙女，这都是女人，这个灾要小心。 尤其是他梦到摸他姐姐的胳膊，说这个灾难直指向姐姐，所以那个浑浊的灾难的水哈，恐怕还没完。因为这个梦啊，这个梦带给人的这种感觉呢，肯定不是烫你一下就拉倒了，会发生到什么严重程度呢？只是不可预知的。我们虽然在解梦，但这个时候我还想用那句话：天机不可泄露。这种还是要做功德。 以避免你们姐俩会发生更严重的右边的问题，还有呢，就是说少接触水的地方，千万不要去坐船呐、在河边玩啊、海边玩啊，就是离水要远一点。当然，如果你做到这个梦这个期间，不适合于去办结婚呐、或者投资啊、开张啊、高考也麻烦，包括打官司也不容易赢。 哎，因为你不是阳是阴啊，买房，对，大事都不适合，这种能量消停了，就静下来才能做下面一个吉祥的事情。一般至少都要过去6个月以上啊，才行的啊。但除非有特别好的法宝啊和功德支撑你，否则会容易出问题，尤其是水灾啊。